欸，大家好，我是柯比城，今天要教大家拆格子，拆了就好了啦。为什么要拆格子啊？久了啊，格子不是撞上去就无敌的，永远都不会坏。你应该有看过人家的后挡玻璃，有像气泡一块一块一块，那接受太阳晒久了，它就坏掉。因为像格子啊，它还是有寿命的。你看原厂保护多久？不要说原厂了，它出来的保护大概就两三年左右。两三年。不好的纸啊，我身上有那么看一下，有些会氧化啊，有些会气泡，哦。啊，有些就会这样，这个都是坏掉了。对啊，对，啊，有些会有那种这里胶塞啊，好，然后换物。ご覧の番組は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哎，有些啊，你这样摸啊，手会金金的。尤其是大哥，那个亮面已经脱了，对，已经脱了。掉的原因有很多啊，比如说你用清洁剂擦它，久了这纸就坏掉了，啊，就用那个美工刀这样割就好了啊。我跟你讲啊，格子有些是两层哦，你要注意看哦。你看有两层，一层在里面，你要两层都撕下来，你不能撕那个透明的而已，黑的没有用。你看，你这样子看得到有没有？你如果撕黑的。有没有？我看啊，你看，哦，它这里就有两层。对，有没有？哇，我玩了多少啊？为什么要玻璃要发动？就是这样，你可以上去，有没有？就是这样来的。哇，就这边是结的，你看，有没有？这起来了，这是一层，它的透明还在，有没有？哦，对，它这里还有。对，所以它，所以你看，就要吃这样。哇，它是有两层，就是以拽颜色，有些是黑的，有些是亮面的嘛。对啊，先都把它撕下来了。其实这个纸算不错，没有残胶。我遇过那种纸很烂的纸，你知道吗？撕一点就破了，撕一点就破了，那就很麻烦。现在做不要几公东做狗啊，就剩尾巴，它残胶只有剩一点点而已。啊，一样，都要拆嘛。我跟你讲，这最难拆是后面最难拆啊。这个都可以升降好拆，你要找这个角嘛。对啊，轻割一下就好了啊，是吧？挂着一个罩出来啊，啊，你要割到里面那一层，哦，这个就有残胶了，有没有？啊，有哎，对啊，对啊，还是没有起来，我看一下哦，你手肘看哦，好像没有起来。对啊，在里面。啊，这一块比较严重一点。对啊。哇，就这就有残胶啊，有没有？这就有残胶，这个就残胶，这就要叫擦了。这个，你最好用什么呢？白博士最好用，用白博士，对，不是用你除胶的那个药水。没有，白博士最好用这个啦。后面这一块是最难用的，因为这个啊，如果好撕的纸就算了，不好撕的纸为什么？你知道它这个出现，像后面它会这样贴一层、两层、三层、三层下去修起来的。啊，有些会一块啊，有些会分两三块。啊，对啊，记得现在好像要重贴嘛，对不对？这个破。对啊，我刚是这样，直接找一个地方就直接把它就割开这样就好了，对吧？啊，慢慢去就往这样撕。可是这个就是线啊，不能断啊，你断了后面的储物就没有用了。哎呀，这个算好撕了，最怕什么？撕了就破，撕了破就没办法了，可能就直接用刮刀再刮了。进吧！哦，今天这一集还蛮好赚的。这一片有没有？一进到底都不用剪了，不能太短了。啊，过来，就你这个，哎，原本也是微酷的，哎，我还不晓得我贴我的自己的什么牌子。对，其实这个微酷这一张纸算不错，为什么？都没有胶，你看。有啊，刚才没煮多凉嘛，你看哇，都没有残胶哦。其实好的纸撕下来是没有残胶的，而且它这一张没有分离的。对啊，哇，这定位抓是没败啊，没有起来，要撕啊。可是很奇怪哈，可是它有残胶。对，这个就会，不然就是什么，这边几条把它剪，应该这是晒太阳。哇，安尼啊，这安尼不是啊，这边。这边的无声，哇，这都无狗啊，这没有狗啊，所以没有声音，没声音。好了，好，再来，也蛮快的嘞，破坏都总是比较快。那你要贴啊？要贴哦，我是没有试过了，不然我们去买一捆自己来弄了。你不要再增加你自己的业务量。没有，我们是贴我们自己的车而已啊，没有贴。你是要贴自己的是不是？对啊，比如说泰山的车啊，谁的车这样就好了。哦，没有对外的，没有对外。我要先讲，这个看拍片啊。我
对啊，我是因为这边都晒到太阳。对，应该是这样。一般你会自己拔这个吗？车的时候会啊。你请人家拆只会有工资啊，一台份大概1000块左右了。所以你现在这样就赚1000？没有啦，这一半而已，还要除胶了。其实你除完之后，他去还是会帮你再刮干净，他还是要刮干净才可以弄。啊，并不啊，一波啊，一波，太慢了，我已经知道了。对，前面没有贴。好吧，那再除胶啊。除胶用什么除？白博士最快的，真的是白博士最快。来，我去拿。那种白博士哦，白博士家就会有，先要除胶，喷一喷就好了啊，等它变黄就可以了。啊，油污不是这样，内装直接喷到这个没有关系吗？这个是清洁啊，哇，顺便可以清洁啊。它胶你看，它就会融化，有没有？很厉害，升起来了。就是要让它摇一下，先喷先喷。哎呀，我们当时买一台啦，都会使啊，你电脑好未？你敢会使？我会使啊，最近挂冰号应该使。你现在挂冰号，他的身体不太舒服。是啊，对啊，一点一无管中心嘛，郁郁寡欢，阿廖都对，人民闹着，人民安暖，对啊，你都困不起啊，大刚被啊，才10万，有没有？好可怜、啊。对啊，你们在这可怜。好可爱。反正不出现还比较高，那我还是打个电话就好了，打个电话就比较高了。你早都怕忙，都赶快捡进去，要修。谁知道你突然就打来？打来你可以卡掉了。我才不要。这么有趣，对不对？阿爸跟他讲啊，我对不对？稍微塞一下都没有，他那我就给丢了。不会，哎，都黄掉了。这个胶比较严重啊，这个就没有啊，这机擦掉就好了、啊。前面没什么东西啊，啊，只是说、哦、比较严重，这个就比较麻烦了、啊。从外面拍都是黄的，为什么？再、啊、擦的布啊，可以用湿一点没关系、啊。其实还没有脱完，还没有啊。对，还有啊，还是在啊。其实你也可以用美工刀刮，你知道吗？可是你刮的话，哦，这个美工刀啊，一定要新的，不能你有 key 感。假设你有 key 感，你刮玻璃，它会伤到，你猜一种？哦。你这玻璃要新呢，阿雷鲁，阿你买谁晒啊？打雪花冰的，你不讲？啊，就因为这个刀子会比较，大家也可以随手可得啦，可是比较怕会割到自己的手了。那个我知道你说那个刮板那些嘛，也可以啊，其实就是把这层弄掉就好了啊。就这个较济啊，这条就济呢，对吧、啊？这条就济啊。啊，玻璃卖伤着啦，反正美工刀一定袂使提旧的了，对吧、啊？其实这种水啊，淡的啊，起码也可以起来啊。可是要擦很久嘛。对啊，對，可是布都会湿啊。我是想说，最早把它刮一刮就比较少啊。就怕虫，对吧、啊？这是要割好啊，这等一下先擦过嘛，啊，等一下再等它干的时候再确认。因为它残胶还是哇，也掉冰啊，是有一点，这个都急不得的啦，怎么做什么都一样都不能急啊。哎，其实这个，哎，到时候会再贴嘛，在贴的时候，这个也要除干净啊。假设我们自己贴，也是要弄干净啊，人家去贴，人家也帮你弄干净。我今天要贴很久，可能会损失几张纸吧。记得要先纸要先裁好，先量好，好啊，就是撕下来，喷撕上去，合这个的角度，对，合好之后开始刮啊，把它插下去，这样而已。看起来是这样啦，实际上操作可能就不是想象那么简单了。这个也要拿掉了啦，现在没有了，没酷哦，现在不酷了，现在我酷啊嘞。他生气了啦，你也家里面拉盖啊，降避震，哎，阿第二，然后书包也背上去了吧。啊、不行，都一样的吧，对不对？买一台一模一样的小玩具车放在上面，这个应该也找不到、啊，我找不到啊。首先，我刷，你主要是用插的就好了、啊。你可以用刀片吗？不行，会坏掉。啊，不然登机喽，它要前功尽弃啊，插一插就好了、啊。其实不会啊，不会很难插。他们刚才在请，还是有一些胶会在上面。对啊，可是没有这样插，等一下要换布啊。你刚没在很高啊？没有，我没割这个、啊。没有刮到了。对啊，我是刮里面啊。正确来讲，这个拆起来了。哇，好了，不要弄得太干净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、不然贴格子那么好赚哦。哈哈这个刚刚有喷呢、啊，这个就比较难弄一点。可是你看啊，它擦也可以起来啊。可是我看他们在贴格子，他们也是都用美工刀在擦，在刮。嗯，对啊。就你这几万五啊，哇！啊，这样你能看得到吧？我不要把它全部刮起来。啊，它是有啊，这残胶是最烦人的东西啊。不管你怎么，比如姓名贴撕下来，不是都有这个胶？啊，有些会用那个吹风机先吹，热热的去把它弄掉，是比较好。对啊，你那个很耗时间。啊，如果你在外面没有插头，就更麻烦。我装高调的罩啊，无人给你换，上不了换。哇，我丢啊！在这么低地方送嘞，别卖嘞，偶尔这样也不错啦。可是。我宁愿身体舒服，起码看后啊，最少神经不太会痛了。我也想说我已经没神经了，竟然还会痛，谁陪左啊？我在啊。
我今晚知呀，你今晚知道？我今晚知呀啦！我今天就听哎，一开始我以为是落枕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结果不是。最近是心情不好，有可能吧？忧郁。泰山追我、喔，然后追你，被客人追啊！我没有追你啊，处理一些事情啊。欸，我看完医生，医生跟我说什么、啊？说什么？欸，不用忌口、啊，喜欢吃什么就吃。这样一讲完，我到底是要高兴还是不要高兴？对啊，因为你在吃可能没有多久了。哈。就是这样讲，好像听起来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你以为他的意思是说趁现在好好享受一下？你给加几瓜？哦，没有，大家说你误会了，是说营养一点会比较快。就是说，哦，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没有，你如果先问我，就说哦，他可能吃不多了，你快吃多吃一点，快能多爽就多爽。不会啦，自从我得了神经病以后，我就精神多好多了。对，好了，前面前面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对啊，前面前面。这一集蛮废的，你们大家体谅一下科比哈，他最近这几天身体没有很健康。他是要生鬼吧？啊，我建议你可以生看看呐，体验一下还不错。生什么小孩哦？小孩没有了。你说皮蛇是不是？对啊，生一个袂歹啦。我觉得还是不要好了，都有机会啦。我怕痛，哦，还足爽的嘞，爽到暗时啊拢会精神。好了，好，好了。等一下再擦干净这样就好了。洗澡车也可以不用贴啊，我觉得可以贴啦，可以不要贴那么黑啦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有可能会选择不贴，不能贴啊，不能贴，你要让人家看到的是你，对，你在开这样。不是不是，就是我要整理好的里面的样子，就弄就碎啊嘞，哇，这都要把它弄得很干净，就是全部都要擦干净。那你也要弄得很干净啊。啊，你看我贴的就是表示说我弄得不好。你整理好了，就是要哈很有老的味道，就像那一天，我是不是说我可能看到那个人家整理得很漂亮，他都没贴，他就让你看，那你看到说哦，这个出风口什么都好的。假设你有这种设定，说哎，贵个，我下面也出风口起后尾外派，你只爱用挂家，像这开关啊，全部都把它弄好，整理得干净，对吧？老车的味道，老车，好啦，哦，快吧。ご覧の番組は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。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对啊，今天有没有？你刚看到影片的，就教大家怎么把它撕掉。可是为什么要撕掉？就是有老化了、尤其是前挡。假设你前挡有贴，有些又看过去啊，你会怎么讲？雾雾的这样重叠，其实也蛮危险的。旁边的就算了，你看不太到。后面的玻璃也是很重要，你看不到车也不行。所以不是说换上去就永远不会坏啊。教大家说把它撕下来也可以省钱。假设你去贴，就不会有那种工资的延伸。嗯。好贴，假设贴5000块就5000块，3000块就3000块。好、因为格子有分好跟坏啦，格子系数就会跟钱的系数有关系嘛。跟钱的系数，格子系数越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格子就99%，好，可能就9900。好啊，50%可能就5000了，类似这样啦。感觉没贴，可是格子系数越好。那就越贵啊！平均来讲，格子大概分两种啦。我刚刚讲过，就是黑的跟反光的，好，可各有优缺点呢。反光的话，就是它的隔热系数会比较好，因为它会反光掉，基本上它就先帮你把一些光折射掉了。可是反光的话，哈，像这种反光，天气越亮啊，太阳越大，它看不进去，黑色的反而看得进去，可是到晚上是颠倒的，反而反光啊，没有光的话，它就变透明的，是、就比较浅的，黑色就是黑色，对，所以贴的比较好、对，我不晓得、对对对，厉害到什么意思？我在跟你，每个人需求都不一样，我头发比较长，没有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要白天出门，你就可以贴反光，晚上出门你就可以贴黑色，哦，这样讲可以的吧 ？OK OK， 对啊，哈，记得在用的话，你看我的工具就是一支美工刀。我刀片刚换新的了，有没有新的刀片？一罐白博士，一块布，这样就赚了1000块，很好赚，一天才10台就赚一罐。这样很简单的，哦，有没有？对啊，可是为什么要新的？就是刚刚我讲的，有些是割东西，当美工刀的头啊，有歪掉的话，你再割的话，就是会把玻璃刮伤，很奇怪，刮就一条一条的。生锈也不行。对，生锈尽量也不要，但是新的就好了。你一支没多少钱，对啊，你已经赚1000块，你会省这个几十块的东西吗？不会啊。对啊，再来就把它除干净啊。这样机擦过还是有脏，你还是用干净的布再擦过，这样就 OK 了。最后布就分两条，这个就擦一擦，到时候就把它丢掉了，不然就洗干净了。看你拿，因为一条才大概10块钱而已，15块。有吗？布有那么便宜？你是 Costco 买应该15块吧？你看，我伸到这边来了，你看，我靠，哎我，谁跟家来了？你这是吗？对啊，这个也是啊。还是被人家种草莓？这一下草莓会种这样？有吗？是蚊子咬的。好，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才可以做更多更有意义的影片。对，好，拜拜，谢恩。就放过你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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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